这个龙纹理也来源于这个名，为什么叫这个龙纹理呢？一个是呢，这个我属小龙啊，这属蛇啊，老百姓都称这属小龙啊，这个就像这个这个中国人，他喜欢一龙非常威武啊，非常健康，非常强壮的那个意思。纹啊，还真是有点看着人家这个豹纹啊，是吧？这大把的这东西啊，那个时候呢，这种产权知识啊，还不是那么浓啊，感觉着就是，但是这是注册了。你像咱们的吃上，这注册，这个碗酒也有吃上，但是碗酒吃上他没在中国注册，而我们就注册的就比他早得多，啊，也有点这个意思了。但是对这个知识产权可是也不能啊，咱们就做吧，这是做这先做的根儿，后报的这个商标啊，这个也是比较曲折的，因为过去的根儿吧，包括到现在，相当一部分涂装都是主要体现在这个最后这个杆板上。当初我是请了我一个朋友，也是搞设计的，啊，这样设计了以后，自己觉得认为还可以，还是委托了，台湾，这个台湾这位先生呢，做杆儿是比较有名的，但是现在已经去世了，啊，他去世了以后，咱们的杆子就开始要自己考虑自己做了，我们从龙纹理给这个商标注册了以后，我们就开始做呢，也是非常的坎坷吧。第一批做了5倍支杆子，哎呀，那时候我记得我自己是到福建去啊，把我自己是这个豹纹理的杆子，它有点太硬，腰力不好。你像这西马诺的杆子啊，有点头轻，手感比较好。达瓦的杆子呢，它头重，吊起来的手感比较好。还有千秋，好多地方都试过这个叫做什么那个西马诺的杆子叫什么力？伽马力啊，伽马力的这个地方啊，它就比较硬，它腰显得就不好看啊。在这种前提上呢，我就想了，总体杆把和前部和后部啊，要硬有豹纹理，腰部呢要软有豹。而有好多钓鱼的朋友用咱的豹纹理的时候啊，感觉钓个5斤的鱼杆子也这样，能钓个20斤的鱼杆子也这样了。所以说，真正的它的力都在腰上，就是都在中间靠后的这个部位。好多钓鱼也看到咱们那个杆子一直到手上都有弯，是吧？所以我感觉这个调性啊，这个还是比较广阔的。有时候自己用吧，也在不断的总结，感觉出来了。但是第一批杆子不行，第一批杆子什么不行呢？一个是也出现了转的现象，这是第一。第二呢，真要碰着这个气杆猛手法不太好的这个钓鱼人用这杆子什么，还是有断的这种现象，比例还是当时是感觉到得合到7%-8%吧，很吓人这个。虽然说是坏了，咱们给这个配件，可是这个影响就不好了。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这个钓完了鱼以后啊，你热天的钓鱼它不热，它不有水吗？把这个杆子戳到收到这个件里以后，产生蒸汽，它不蒸发吗？这个杆子起泡。发现这个问题以后啊，把所有的都给它退回去，然后再做，这就05年啊，这做的这个真正的又出来这杆儿，就到了06年。06年我自己这个是感觉了，但是没什么量，一年也就是卖个1000-2000只吧，那个样。所以说我还是认为啊，一个是应该有自己这个东西，第二个呢，要
要在这个杆子的素材要求，因为那个时候只懂碳素，也只知道高碳和低碳。其实做杆子呢，有好多点我不知道。说高碳就好了吗？高碳的好处就是轻，但是在设计吊杆的时候啊，你是得高碳和低碳，有时候它必须要混用。混用是至于什么呢？至于它的调性设计。还有什么？还有配重啊！现在有好多做杆的都把这个后边的杆柱你看弄得很重啊，但都这下来以后啊，哎呀是增重的。其实说不是他想让它重，他是在配重当中，在手感啊，让钓鱼人呢感觉很舒服。要做这些东西啊，我就当时就考虑了，应该得学着多学一些这些材料的一些东西，咱们这样呢就能给加工方提供更好的要求，一个是用材要求，一个是用质量要求。但是总体的体现呢，还是杆子越轻越结实。那时候呢，我也不是能明白啊，你光结实光轻，有些时候说特别轻，它和结实它就矛盾。现在咱做杆子，咱都知道这套了啊，这是该怎样配比，怎样去搭配。当然，咱们现在所有的这个主要材料都是这个动力碳箔啊，这个好多这个朋友也来看过。可是那个时候不行，你对方给你出一个题，你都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啊？那咱们怎么呢？你反正我这调性去做，你不能断啊，你还不能转，你切坡不能起泡，那不行咱就算了啊，你就这样要求。你那人钓鱼拿咱的杆子那不成味，几天你不就把自己的门面给砸了吗？况且咱先前也出过这样的事，所以以后啊就非常小心。这一直到了咱们建厂啊，那时候也不敢做多呀，先上个一条线，你一个是咱们得要技术工人，是吧？有材料还不行，你得有这样的技工啊。前后啊，光筹备这个事儿，当时我记得我跟王超忙活了1-2年吧，咱们的技工好多都是给国外做产品的。我不知道你们听说过这个台湾的啊，这个简版的啊，台湾什么呢？就是你看这个咱买的看外国的杆子，其实就是泰国做的啊。这个简版是在柬埔寨做的，其实最早的时候都在中国做，啊，那叫中版的。那就跟目前现在就跟咱们国内的富士康一样，富士康给全世界做这些东西，这不是很正常吗？所以在这个问题啊，有时候我也蛮别扭。有好多地方说你别老话，你别去了啊！你还不是比这个贴牌的叫人给做的吗？只是现在这个国际和世界贸易，它都是这样的啊！你比方说波音出的飞机，它用的是动力的碳箔，那要叫钓鱼说你自己生产波音，你自己生产碳箔硅，那不可能啊！啊，你比方说现在咱们好多柴油车，那个油泵都是用德国的啊，不是油泵，包括什么都用德国的，那说这就是人们不够造吗？所以这些问题啊，我感觉着我们应该去了解。你现在是什么最好？你还是合作最好。说一个人管什么单挑，你哪有那些人员，哪有那些设备，哪有那些场地，哪有那些资金啊？不容易。这个咱们去了这个做这杆以后，做杆的机器人有台湾的，有日本的，有国产的。那个做杆的材料，这个有主要是日本的，还有咱们国产的。所以这些东西啊，我认为都很正常。关键是我们在做的时候就要考虑怎样能把它做好。你看咱现在做杆子，是吧？素质要求非常严格，咱们的材料都在冷库里干的，你不能它的从日本往这来，它就是在这个冷链车，大街上那个厢式车，你看了吗？冷链那就是冷冻车，来到这里，接下来咱得装到冷库里去。用的时候，咱们的这个采购车间，咱们的卷杆卷筒车间，湿度和温度那都是固定的啊。那但是有些小厂这公司做的杆子，他如果要用这些，它成本不加大了吗？